咳嗽是一种常见的生理反应，旨在帮助清除呼吸道中的异物或分泌物。然而，当咳嗽持续不断，便会对日常生活造成困扰，甚至影响睡眠与工作效率。面对这样的情况，许多人开始寻求天然且简单的解决方案，而蜂蜜作为一种历史悠久的天然疗法，正逐渐受到人们的青睐。咳嗽的原因多种多样，可分为急性和慢性两类。急性咳嗽通常与感冒或流感有关，而慢性咳嗽则可能由过敏性反应引起。环境刺激，如吸入污染空气、烟雾或化学物质，也是常见原因。呼吸道感染，如支气管炎、肺炎或咽喉炎，也会引发咳嗽。胃食道逆流，即胃酸逆流到喉咙刺激呼吸道，也是一个潜在因素。此外，气喘和慢性阻塞性肺疾病 （COPD） 等慢性疾病也可能导致咳嗽。咳嗽不仅让患者感到疲惫，也可能导致喉咙疼痛、声音沙哑，甚至引发头痛和胸部不适。因此，如何快速舒缓咳嗽症状，成为人们关注的焦点。蜂蜜是蜜蜂从花朵中采集花蜜并经酵素转化后的天然产物，其主要成分包括葡萄糖、果糖、水分、微量维生素和矿物质。此外，蜂蜜还含有多酚、类黄酮等抗氧化物质，对健康益处多多。蜂蜜在止咳方面的核心功效是滋润喉咙，减少刺激。它的粘稠特性能在喉咙表面形成保护层，特别是颌前咳患者。蜂蜜中的天然抗菌成分可以抑制病菌繁殖，帮助减轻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咳嗽。蜂蜜具有温和的化痰作用，能帮助松动和排除呼吸道中的粘液，缓解咳嗽症状。蜂蜜中富含的维生素和矿物质能强化免疫系统，使身体更快从疾病中恢复。现代医学也证实了蜂蜜在治疗咳嗽方面的有效性。美国宾州州立大学的一项研究显示，蜂蜜能有效减少儿童夜间咳嗽的频率与严重程度，其效果甚至优于某些无需处方的止咳药。一项发表于儿科学报的研究发现，蜂蜜能明显缩短由上呼吸道感染引起的咳嗽持续时间，且副作用极少。世卫组织 WHO 将蜂蜜列为缓解咳嗽的推荐疗法，特别是在轻微感染或无法使用药物时。蜂蜜止咳不仅简单方便，还能结合其他天然食材提升疗效。常见的蜂蜜止咳方法包括蜂蜜柠檬水，柠檬中的维生素 C 可增强免疫力，与蜂蜜结合能双重缓解咳嗽并滋润喉咙。蜂蜜姜茶也是一个好选择，生姜的抗炎特性与蜂蜜的滋润功效结合，可有效缓解痰多或冷咳症状。蜂蜜洋葱、糖浆则利用洋葱的天然挥发物抗菌消炎，与蜂蜜的润喉效果形成良好的互补。蜂蜜蒜头水也是一种选择，蒜头具有强大的抗菌作用，能帮助缓解因感染引起的咳嗽。虽然蜂蜜是一种安全的天然食品，但在使用时仍需注意，避免过量。建议每天摄取量不超过2到3汤匙，以免血糖升高或体重增加。1岁以下婴儿不宜食用蜂蜜，以免引发肉毒杆菌中毒风险。购买纯正有机的蜂蜜，以确保疗效，避免添加糖或人工成分的产品。对蜂蜜或花粉过敏者，应避免使用，以免引起不良反应。与药物疗法相比，蜂蜜止咳具有副作用少、经济实惠的优势。蜂蜜为天然食品，几乎不会对身体造成负担。与市面上的止咳药相比，蜂蜜的价格相对低廉。蜂蜜不仅能止咳，还能滋润喉咙，增强免疫力，带来多重健康益处。当然，若咳嗽持续超过2周，或伴随发烧、胸痛等症状，应立即就医，以排除潜在的严重疾病。蜂蜜不仅是餐桌上的美味佳品，也是天然疗法中的明星选手，其多重功效为咳嗽患者带来了简单而有效的缓解方法。在日常生活中，适当运用蜂蜜与其他天然食材搭配，不仅能止咳，更能增强身体抵抗力，预防疾病。